老师，您在忙什么呀？他们催咱们了，说让抓紧时间。直播啊？对，还有几个小时啊？来得及，我尽快啊。莫老师，别穿格子衬衫啊。我们是很多的。快！淡定。到底是什么直播？处在这样一个激烈变革的时代，每个人都会遇到各种各样的困难。越是在困难的时候，越是文学作品能够发挥它的直达人的心灵的作用的时候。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这一本新书，不被大风吹倒。